振华演唱，振华演唱啊，仙罗圣训也是说振华演唱。真道降世啊！观世音菩萨慈悲，然后天上圣母也很慈悲，要提到天降真天道，然后要赶快求大道啊！还可以到神元山庄义和圣堂求圣道，求大道，求天道，求一贯道，求三宝心法。0669019992